我有点女生男相，因为我鼻子挺高的，脸上可能又太瘦了，没有什么肉吧，脸上没什么肉，太瘦了。不要不要不要，要我说几遍？我在上海找不到吗？啊，我还让你不远千里步行过来跟你谈恋爱。你脑壳上长包了吗？还是我脑壳上长包了？全部能够给你，我全部我能给的。不瘦的，我82斤，我还不瘦啊，82斤。没事儿，回家1个月就你鼻子有才，相信自己。我回家1个星期1个月吧，1个月可能就会胖个10来斤吧。多高？长挺好的。你需要多少彩礼？哎，哥，我觉得跟彩礼没关系，跟彩礼没关系。实在的，人好人品好就行了，跟彩礼有多大关系？你给我10万，我嫁到你家，那不也是你的吗？你给我20万嫁你家，不也是你的吗？对不对？再说，我觉得10万20万的咱也能赚到啊，咱也不是说一辈子10万20万都赚不到。你一个人不孤独吗？主播，我播间每天都有1000多位哥哥姐姐，多的是好几千陪着我，你们觉得我孤独吗？我没有觉得我孤独啊，不孤独。没有100个拿不住。人品跟责任心很重要吧？你不是说钱再多怎么样？人家有1000万，那是你的吗？那是人家赚来的，对不对？不睡觉吗？睡呀，等会儿去买菜，播到5点吧。看谁娶到我？看谁娶到我？看谁娶到我？谁知道呢？以后的事儿我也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觉得他应该不会太幸福吧，因为我太强势了。他可能会感到时而幸福，时而开心，时而难过，就他的生活都是悲喜交加的，指定不是让他过得平平稳稳的那种。做几年存点钱，不要长期做。我也是这样想的，娟姐，我也是，就是干几年吧。攒点钱吧，做点小生意吧。不喜欢强势的，那你可以找个弱的，对不对？这个萝卜青菜各有所爱，有的人喜欢强势的，有人喜欢弱的，有的人就是对吧？有的人喜欢胖的，有人喜欢瘦的，有的人喜欢高的，有的人喜欢矮的。这个不一，这个合适自己最重要吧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早点休息，才4点多呢，才4点多。微雨，把东西搬进来吧。现在在杭州开了个网络公司，买了个房车，带老爸旅游。不是，浩帅哥，你不都51岁了吗？你不都51岁了吗？你不都51了吗？空空是不是我弟弟？哎呀妈，我跟空空长得很像吗？啊，铁子们，实话，买菜可以叮咚。等会儿，下大雨了，东西还没搬呢，吓死我了！我听错了，我也下大雨了。等我把东西搬起来啊！给我吓死了！我以为下大雨，东西还在车上，不能有这种拖延症啊！吓我一跳，天快亮了，给你们也没吓到。我像空空不像空空哦，那像空空了。东西搬进来再说吧，别暴露我家住址了。哎，要干活了，真烦，真讨厌干活。我们现在大网红30，今年30多。哎，我觉得你可以送，但是你不能气呀。